天节目里头特别请到中医师顾德倩顾医师要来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养肺的重要性哦。我首先想请教顾医师的是说，很多人都说养肺就是养命，如果你肺养得好，就能够长寿。针对这个部分的话，当然就是把肺养好，可以为我们就是身体的环境营造一个比较干净、比较健康的环境。那身体里面的其他的器官啊、脏腑，当然可以因此而运作得更顺畅。那不过长寿的部分呢，因为它跟比较多的因素相关，像是说基因啊，还有每个人接触到的环境，所以并不能说把肺养好就一定能长寿这样。那养肺的重要性在哪里？养肺的重要性呢，它当然就是可以帮身体营造一个，就是你呼吸功能如果良好的话，那你的吸收氧气，那排出二氧化碳这个过程如果很顺利的话，那当然身体里面其他的器官也可以因此而获得一些好处。那他们可以很顺利的获得氧气，他们可以运作得更好，那可以顺利把二氧化碳排出，那把一些废物排出，那可以减轻他们的一些负担，他们可以运作得更好，人可以更健康。医生，我想问一下哦，怎么样判断一个人肺好不好？就是说，除了当然，我常常会觉得说，咳嗽的人他可能肺可能不太健康哦。那有没有一些其他的方法？像是不是有人说从这个大拇指就可以来判定你这个弹性如果很差的话，就代表肺不好吗？倒也没有到那么说弹性不差就一定会，因为那可能跟像每个人的血液循环啊，然后皮肤的厚薄度有关。那看一个人的肺好不好，主要还是以他的有没有显现出一些症状，比如说喘，或是慢性的咳嗽，是不是有痰，然后呼吸是不是不太顺畅，通常还是以呼吸系统表现出来的症状为主，当然有一些可能表现出喘，但它可能跟他的肺部也不见得有关系，可能是其他的器官出现问题，那可能需要做进一步的检查，如果有需要的话会比较精准。在临床上比较常遇到，如果跟肺部有关联性，就是可能会觉得他肺部比较不好的，目前比较常遇到的像是气喘的病人，或是慢性阻塞性肺病的病人。那慢性阻塞性肺病可能观众会比较不清楚，它大概就是一个抽烟老烟枪的这一类的人比较容易会得到的一个疾病，大家可以这样记起来就可以了。那基本上它这两种疾病可能都会让病人就是喘或是咳嗽，然后有痰，然后会首先当然先影响到每个病人的就是生活品质，那进一步可能会就是让其他的器官也受到影响，那当然可能之后可能就会比较状况比较不好，也许可能需要常常出入医院，那甚至会影响到他的性命。这样，那以什么方法来改善的话呢？主要还是会给病人使用一些，如果他还没有那么严重，我们就把肺部的气机调得顺畅，就是让他宣发跟速降的功能都可以正常，这样病人就会比较舒服。那如果还比较严重一点的话，比如说痰比较明显，我们可以就是使用一些像是化痰或是温化水饮的药方来帮助病人。那如果再更严重一点，它可能不是只有肺的问题，它可能已经影响到像是中医所说的脾脏，也就是消化功能，或者是说中医所说的肾。那我们会使用一些比较多的方子来帮他补脾养肺益肾这个部分。医生，我想问一下哦，因为有一些民众哦，他可能是有您刚刚提到相关这个肺部疾病的问题嘛。那如果说像是一般民众，我觉得我蛮健康的，但是我想要来补肺气的话，因为现在疫情大家都觉得很可怕，有没有一些补肺的方法？补肺的方法呢？大家可以尝试，就是有一些像是我们中医所说的，就是五脏是肝、心、脾、肺、肾，那它可以对应到就是五色，也就是5个颜色，那就是青、赤、黄、白、黑这5种颜色。那肺脏它对应的就是白色。那大家可以尝试的食用一些白色的食物，像是比较常见的，像是百合、杏仁、蜂蜜。
山药、梨子或是银耳等等，那这些都有一些像是滋阴润肺的功效，不过也不建议大家每天食用，像是梨子的话就比较寒凉，所以肠胃功能比较差的人可能就没那么适合，吃了可能会腹泻。那像蜂蜜的话，因为它比较甜，那中医这边是认为说，就是甜的食物会容易生痰，那所以如果你本身痰比较多的话，也没那么适合。那刚刚所说的这些白色的食物，它比较适合食用的时机是在秋天，就是换季，然后天气比较干燥的时候，可以酌量的使用来滋养肺阴。那刚刚所说的是比较偏就是养阴的这个部分。那如果要补气的话，可以使用像是黄芪啊、红枣或是甘草等等的。为什么要在秋天的时候来这个吃白色的食物？外邪分为6种嘛，然后它在每个季节其实都会有。那它在秋天比较明显的是燥邪，就是干燥的那个燥，所以这个时候它比较容易会影响到我们的肺部。那用一些就是滋润然后养阴的药物，会对大家有一些帮助。医生可以帮我们介绍一下这个补肺防疫茶吗？基本上这个茶饮就是其实市面上有很多种，就也不是只有这个配方。对，那市面上目前可能也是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会出现很多就是类似标榜说有防疫啊、有养肺功效的茶饮。那基本上就可以分为2个方向，一个方向就是可以应用在就是已经出现一些比较轻微的症状，比如说咳嗽、有黄痰，然后喉咙痛，那这个时候就可以选择一些就是清热解毒、宣散风热的药物比较多的茶饮来使用。比较常见的药材像是金银花、连翘，还有鱼腥草、菊花等等的。那如果只是其实也没有什么症状，只是想说啊，想要保养一下肺部，那养一下肺气，那可以就像刚才所说的，可以选择茶饮里面有像是黄芪啊、红枣、甘草这类的药物比较多的茶包。不过因为就是也不是每一个茶包都适合每一个人，所以还是建议大家使用之前询问一下合格的专业中医师会比较安全。到底哪些人比较不适合喝这些茶饮哦？因为好像之前有很多人把它当成那个饮料或是白开水天天喝，结果造成腹泻的状况。应该是这样讲，就是凡事都是过犹不及啦，就是适量就好。那其实没有任何一种饮品可以完全替代水。那比较不适合的话，就像刚才前面说的，可能有一些茶包，它里面是清热解毒、疏散风热的药比较多的话，那肠胃功能比较弱的人，可能就没有那么适合。他们吃了可能会胃部不适啊，或是出现腹泻的问题。那其实像刚才所说的保养的，就是补益肺气的茶包，其实也不是每一个人都适合的，所以当然也不建议就是久用或是太过量的使用。有哪一些民众是比较明确的，他就是不适合这些防疫补气的茶包？基本上如果你是比较常拉肚子，然后肠胃道不舒服的，基本上是不建议。或者是说，这个是针对刚才就是有清热解毒的药物比较多的，这样就不适合。那有一些病人可能平常就比较容易口干了，或者是很容易嘴巴破，然后可能觉得比较怕热，这类型的人可能对于保养肺部的有黄芪啊、红枣、甘草的茶包就没那么适合。